左右摇摆的，上下摇摆。这个地方就是来到在那个录像里面看到那地方，录像里边很多牛和驴，今天很好没有。这是我们住的房间，因为没有空调，现在房间温度是就是1度。这是到这个第一站，到了第一站以后，就是看到那个鹅毛大学。今天是第2天啊，今天第2天，你看看我背后，你看一下我背后这个山，看到没有？看到这山了吧？这山据说也是8000多米，但是它山的背后才是珠峰的，这样的。现在是3440多米，3450米吧。但是今天早晨测量的时候，已经这个感觉到有点缺氧了。正常是96，今天79到85。早晨起来以后，基本上每个人头都有点小懵。据说是今天晚上再住一晚上，明天能适应。这是南木切这个小镇的这个旁边那边有一个像塔一样的地方，到那个地方看了以后，在那个位置可以看到珠峰的全景。现在往那个地方。这个小镇的这个路边呢，全是各种各样的这个什么小店呐、饭店呐、什么东西的，这是观光客吧。从酒店到这个山顶，大概就是100多米的标高。在这个状态下，说句实话，已经打喘了。
没有后边有很多云挡着这个山峰，这就是珠峰。现在离我们距离大概有50多公里。有50多公里的话，从明天开始往那个方向走。现在的标高是3580，确实这个氧缺的不是太多，但是和昨天比起来不一样的是，走几步就有点喘，这是真的。周围全部都是山，除了山就是山。就这样。这个地方好像就是一个观景台，就是到这个地方，就是先目睹一下珠峰的这个形状，但是就是说，一看今天云雾太大。现在我们到了这个珠峰，博物馆，好像这上面的石头好像应该也是从珠峰上拿下来的吧，搞不清楚，不是英文，都是什么文的，根本看不懂。这是这个喜马拉雅山附近的这个一些野生动物，雪豹还有，这是野生植物，这个地方呢都是野生植物，还有这是当地这个风俗民情吧。这个就是刚才应该在这个位置能看到珠峰的一部分，但是一看刚才这个云雾太大，没有看到。这个什么东西？哈苏塞，这个是一个动物的，应该这什么东西啊？赖斗胖的啊，熊猫，红色熊猫。这是个藏羚熊啊，这些东西。好，咱到上面看一看啊。这个上面都有什么东西的？好像就是一些容器啊，一些什么东西，还有这个干什么的，搞不清楚这是干什么的。这是一个小休息室，里边就是在室内可以观赏到这刚才我们在外边看到的风景。在室内也可以观赏，玻璃两层的，好像里边挺好啊。你看这云雾太大。在一个小村庄的地方休息片刻，也没有人陪我，就是一下子赶上我。现在走起来，说句实话，累是倒不累，就是缺氧。缺氧造成的，走起来就是这个呼吸困难，打手机一样的，有啥也不行。在加德满都的时候，有一个高手说，什么都不要干，平平息息。现在跑的是今天第4天，今天是第一次看到珠峰，才算看到了珠峰。最远处的那个山顶上冒烟的地方，那就是珠穆朗玛峰。现在大概还有50来公里吧，不到50公里左右。要一步一步的走到那个地方。说累还是累，但是我感觉很值得。周围看一下这旁边，这都是5、6千米的。你看那个山峰也是6000多米，这个山峰也是6000多米。这个山峰也6000多米。我们从这个深谷这个地方一步一步爬过来的。现在是标高大概是3600左右吧，大概就这个高度。现在海拔不是太高，但是呢，这个缺氧是明显感觉到缺氧。
この目の前にある山がエベレストだから、横にある山が約7000メーターぐらいあるんですね。ちっちゃいところが。ここは約6500メーターですね。これからまたあそこに歩いていきます。いろんな国の人いますね、ここで。途中有一头牛死掉了，几只狗在这儿吃肉，很惨。要是从这个地方摔下去的话，我估计得摔3个小时才能摔到底。这个绵延的一个小路，看到没有？都是各国的挑战者在这儿奋力的爬，确实受出来了。这个下边飘过来的全云彩，幸亏我提前爬上来了，否则的话，现在不知道什么样了。啊，我的导游上来了，我的导游上来了。哦。我靠！各位，这是在这个地方看日出。因为现在温度呢是零下11度，这零下11度的呢，这个电池充满以后啊，这个摄像机拿出来以后，马上就是变成这个半格电，然后一直暖着这个东西才行。现在这个太阳要从这个山的对面出来。刚刚日出啊，这个太阳这照出一部分的太阳。都是这么多的时间，都在往上爬。现在是这个小眼镜戴上以后的话，容易哈气非常大。过一会儿放眼镜。现在大概高度大概4000米，可能再多一点。现在头开始有点儿，好像呼的比较紧一点了，疼还不至于多疼，而且是其实没有那么累，但是这个走路的时候都是大喘。
这个宽度大概，我这下边宽度大概就是2米左右吧，也是很危险的。Namaste 也是很危险的，有时候可能行多的时候，人想错开都很艰难。Namaste。看到没有？就这个地方。Namaste。这个宽度大概有1.5米，这个宽度，下边那基本上就掉下去的话，基本上半个小时以后才能到底了。啊，这个在日本是体会不了这个艰辛，这个缺氧，还有这个负重，还有这个高反的这个折磨，很难感受到。行，边走边拍吧。这个地方不知道谁要坐这个直升机走了。这个地方，可能明天我这个新加坡的好朋友，明天也是这个地方，可能也是这个直升机就要下去了，只能很遗憾，就是到不了上面了。只能新加坡和日本线了，或者是这个上次你说那个线路，是吧？咱俩再跑跑行吗？好。你这个保险值啊。好了，那就这样。现在这个地方什么都不缺，就是缺氧。现在这个位置是4000多米。在这吃草，你往山下去，好地方。我靠，前面这个宽度也就是50公分到1米左右，前面怎么会有头牛呢？这怎么过去呢？哦，再宽一点，我靠，他靠着墙壁走，我在这边比较危险，赶快过去。哎，珠峰，这个就是珠峰，埃贝莱斯岛，大约还有25公里左右，现在在4000米多点吧，从这个一个位置啊，这个珠峰很有意思，一直都是在上面起的云彩，再往下看，这太恐怖了，还是不要拍了。刚刚走完，大概有500米左右的非常惊险的一个路段，确实
真的没敢拍，摄像机都没敢拿出来，但是很惊险，很惊险。正前方那一大堆云彩的地方，就是珠峰，看得很近，我操，用手都能摸得着这个位置，很奇怪，一直在出云彩，就是看不到它，非常遗憾。据说今天晚上就是住在这个地方。在这个珠峰的山脚下，4000多米的地方，竟然还有 ATM。太神奇了！你们想想，在零下14度的地方，这竟然穿着拖鞋，你只有吃惊，什么都没有。这个到你眼前，大概多少米啊？好，大概有1公里多点吧。有这么一座山，你什么心情呢？刚才导游说，这个回来的路线呢，要不从这个山上走，要从这个山的下边走。山下边走的话，看这个高山非常凹进去的地方有两个点，一个这个正中间这个凹的地方，还有这个正中间的凹的地方。这两个地方的话，是容易产生雪崩的地方。3天以后，3天以后，假如没有连续2天的大雪，或者是45度到65度之间的这个坡度的话，这个雪崩的可能性是不大的。但是从这个下边走也是比较刺激的。刚刚还没说完，这边雪崩了。这边雪崩的这个位置好像和这个导游说的位置不是一个地方。现在已经从这个山顶开始往下雪往下流。我操！我从这边走的话，是不是太危险了？刚才这个说，这个山脉下面走过来的话，需要1个半小时才能把这个山底穿出去，知道吧？所以说非常可怕，这个东西。没想到在这个地方还能看到激动人心的场面，不过下边有没有人不知道。下边应该是没有人，看下边没有人，没有什么人。这是虽然没有离那么近的现场看到这东西，但说句实话，太震撼了。在这里边，说句实话，能卷进去3个人、5个人的话，也不算什么。等于说这个山的半面雪全部下来，这可能是我这次路过这个都跑到这儿拍的，后面这帮人也都在拍视频，也可以说看到最震撼的场面了。
在这种环境当中，说句实话，被卷进去几个人的话，根本就看不到。妈，这个人呢，说句实话，这个点儿都点不出来。怎么说看哪个地方下来？哎，每到一个地方，只要有动物碰到我，都要在我前面顶住顶一会儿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哦，That's me，That's me。哎，他应该会感觉到，我对动物是比较好的吧。That's me，That's me。啊。梦想无惧，爱无禁止。中国，刘向阳也是中国。这个是哈文义，也是中国。怎么都我中国人呢？哈文义摆脱了尘世枷锁，荣及上帝的脸庞。哎，这就是先辈。他们2010年5月13号在攀登8162米时不幸遇难，三个都是中国人。哎，给你点支烟吧。这些都是各国来登山的途中死掉的这些人们。哎，真的很多很多。我去看一眼，我去找一找。这刚刚走了没有几步，就碰到了一位日本人，叫马拉亚马托西欧，这个完山方雄。上面写的是他这一生当中，除了喜马拉雅什么都没有。这个是2005年秋田县给他建的。真的，下边看一看那些小小的一个一个的，看起来像石头一样，其实不是，都是一个个的坟墓。真的，在这个环山这个当中，也算是满足了他们的一点希望吧。现在的高度大概是4800到4900左右。刚刚我经过了这个各国登山者在这儿遇难的这个，好像是个公墓吧，是吧？公墓。哎，人员最多的还是都是中国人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刚才献上了一支烟，也忍不住，真的掉到嘴里来了。真的，有很多人是登顶的时候遇难的，但是我看有写的有人是在这个途中遇难的。确实，现在这个高度是4800左右。除了这个呼吸就是呼吸。
这个地方真是感觉到太缺乏氧气了，鼻子就是一个装饰品，嗓子呼吸的干燥的不得了。所以说，这下边还有2天时间，这个确实是越来越艰难了，确实是越来越难。哦，前面还有很多，前面还有很多公路，不用多的，到底死多少人呢？唉，安心吧。
下期看到这个很多台湾朋友啊，或者是那个香港的朋友，拍的很多这个优秀，在路过这一段的时候啊，人成群结队。哎，今天我也到这儿了，遗憾的是，一个人没有，就我和我的这个导游，我们两个人。我的背夫现在已经前面走过去了，看来这个季节不是最佳的选择。但是选择夏季来的人，绝对体会不到这个冰冷，绝对体会不到，过瘾，太过瘾了。刚刚用高度仪测了一下，这个地方的高度是5657米，可能是这么一瞬间是这么一个高度吧。等一会儿下了这个坡以后，就变成这个5500米了。这是这次我这个ECB之行里边海拔最高的位置。刚刚小摔了一跤，因为这个没有用冰爪，冰爪太重，这个路很奇怪的，石头上一点雪都没有，我人行道上全是冰。现在可怕的是这个小山丘，这个山丘一旦倒了，就到我这个今天要住的这个酒店，然后把行李和东西全放到酒店以后，然后步行3个小时，到这个EBC的这个终点。往返6个小时的话，今天行程大概是9个小时到10个小时左右。今天可以说是这个EBC线路里边最累的一天吧。这几个建筑就是我们这个今天晚上要住的酒店民宿吧。这个越往上面走人越少，这个酒店的规模越小。说句实话，看看背后啊，路是很平的，但是刚才我200米我计算了一下，每走20步到30步都要休息10到15秒钟，否则腿是根本绕不动的。这个也是当地的这个热源之一吧，所以说没有热水洗澡最大原因在这里。刚才我到这个可乐进站里边都是冰，倒出来是在室内。可口可乐。这是我的这个台湾的小伙伴，现在也到了。出了壮观，没有任何一个词儿。各位看到这个画面的话，有什么感想呢？到现在他妈的，不是坐车就是坐飞机的，这次真是一步一步的走到这儿来了。埃贝雷斯的Mesa Camp 5364米，应该我们说错的话，应该是它的背面那个地方，应该就是登珠峰的地方了。累的基本上就
去思维能力了。妈，突然间看到这个东西以后，浑身来劲儿，也算成功了。又开始一个这个步道桥，但是因为昨天下雪，上面有冰啊，有冰还有雪，非常滑，而且左右上下晃，但是也很刺激，啊！我操，不行了，不能拍了，我得把它关了。在路上遇到了很多这个石头，不知道它搞不清楚哪块是真的。告，每次都是在哪个地方都有一条狗跟着我跑几公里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哎，告，不想走了，来。各位好朋友，过了这个门儿，一必须线，全程就算走完了。过了这个门儿以后，就是这个世界了。30秒以前还都是弯弯曲曲的小路。到了这个机场，我才确信我真的下来了。